哎呀，赶紧把玻璃关上！哇，这家的海南又降温了。哎呀，这家下雨啊，今天终于又进到这个豪华大别墅里面了。哎，昨天还说呢，下雨再进来，没想到今天就实现了。这是老天爷非让我进来呀！哎呀，这是阴连雨啊，一下就得下一天了，现在还滴了呢。我直接从这个草都直接开过去了啊，挺好。看看我这3轮战车，又洗车了，今天都油光锃亮啊。看看，哎，这也不用打扫了啊，等着今天过完年走了再打扫吧，一会儿还得造呢，是吧？哎呀，老厉害了！哎，今天又冷了。哎呀，今天咱们就在这里面做麻辣鲜香吧，看看今天吃啥好吃的，直接开战。嘚儿呀嘛一儿哟，嘚儿呀嘛有一儿哟，看看今天可厉害了啊！哇，看看今天花了40块钱买了一只大牛蹄呀，看看有筋啊，有肥有瘦，有筋有大骨头。这家绝对磨牙，有好长时间没磨牙了啊！哇，这家这冰凉啊，这家哎，今天咱们做一个麻辣大牛蹄，直接开战！直接请着我的宝哥，开战！这就这么帅了，看看油光锃亮啊！开火，倒点酒3点半，老鸡油，哇，多倒点，这家才香呢。油温8成热，大牛蹄子直接下了。哎，不要动，先把大牛蹄煎一下，觉得香啊！人人都有一个梦想，每天都在圆这个梦。圆上了爱，圆上了情，圆出个无悔的人。哇，看看这牛车煎的焦香四脆了啊！哇，崩油了！抓把小米辣！哇！今天是6酱合一啊！这个酱直接用完了，先放1大勺豆瓣酱，都放里吧。辣椒酱、黄豆酱，哇呀，又放别破了！哎呀，不好酱。甜面酱，最后倒点蚝油，干，跟这把这几个哇呀，又放变色了，哇，油酱融为一体，你看这香颜色，哪儿就上来了，呀谢，这个在道馆83年的老啤酒，哇，这还放鞭炮呢，哇，这家厉害了，气象增兴啊！行了，这回就直接蒙个79999秒，3九归一呀，厉害了！是这一道开锅了，哇，呵。老听这香味了啊！你看，哇，这大牛蹄，哇，色香味俱全呐！行了，开喝了。好菜配好酒，必须白鸭皮。哇，这个纯生，哎呀，这家冰镇的呢，拿鸡跟那大西，先调个鸡尾酒。哇，
这家伙第6天了。哎呀，这多了，哇，一下就吞够了。先拽了一个，解渴。哎呀，刺激！哇，这家伙盯着就是爽啊！哎，这个还喝杜卡，搁那个挺尿的些。哇，看看几分熟，哇，香的流油啊！哇，呵，6分熟，哎呀，高兴啊！哇，今天又对味儿了，哇，这牛皮子呀，要不动啊！哇，这磨牙还得是牛蹄呀！这牛皮，哇，真的啊！人家感觉嗨，还是牛皮这家5时候，家过瘾。哎，看这个下酒啊，喝一个。哎呀，叫不啦，直接呀，哎呀，绝糖水，哎呀，这家伙吵上了，哎呀，哎，这个没有好像我啃不了了。要走走。哎呀，牛蹄给我留着。这晚上做一个麻辣牛蹄大烩面。面条已经买好了。哎呀，拽了一个解渴。哎呀，舒服！这牛皮啥嚼不动啊！这比上回炖的那个还少2成呢。这是海南当地的小黄牛，跟耳内地不一样啊，自带的一种香味儿。据说是他们海南当地的牛啊，
到8月就杀了。所以香啊！还能这牛皮呀，这个骨劲儿啊！香的流油啊！喝这个，太香了，绝了！哇呀，这是我的老卤汁，今天这6件合一绝了啊！哎呀，浓香四溢呀！哇，麻辣鲜香啊！哎呀，太香了！这家磨一次最少管半个月。那过瘾的，哎，拽了一个，解渴。哎呀，爽！干了！哇！哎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